唐诗三百首，寻隐者不遇。贾岛：松下问童子，言师采药去。只在此山中，云深不知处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我在松树下问童子，你师父去哪里了？童子回答说，师父采药去了，他就在这大山里，浓云遮蔽看不到的地方。再读一遍，寻隐者不遇。贾岛：松下问童子，言师采药去。只在此山中，云深不知处。